海洋占地球三分之二的面积，然而每年有超过800万吨废弃物留在海里，其中甚至还有大量核废料。那里居住着30万种生物，它们被侵害，被污染，甚至在未来，它们发生了变异。老婆，快！
父老，师傅，来，您这造型挺别致啊。俊东，你咋个也跟他们一起服老啊？哎呦，师傅，这趟出海结束，您也要退休了，这也是您在船上过的最后一个生日，那大家伙想跟你热闹热闹，是不是？是是，船长，我有个事儿想跟您说一下。来哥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搞成这个样子啊？都是那帮臭小子，喝酒喝来想整我。我再去给您拿点纸啊。船长，我们的口号是一条船一条心，所以大家当然得齐心啦。齐心？我看你们是齐得起来整我哟。爸，我们也是以后没得机会在船上给你过生日了。今晚就好好放松放松，好好耍一下吧，哥。哎，哥，你坐这儿。对呀，就是啊。今儿晚上可劲儿造，可劲儿玩，可劲儿玩。耍个锤子！那么好的蛋糕，都让你们给糟蹋了，还许啥子愿嘛？师傅，咱不有厨子吗？厨子，哎，啊，能不能解决？保证完成任务。哎，对了，东哥。一会儿我还给大伙儿准备了 surprise， 你看一下你们那些人那张脸，哪儿是来给我过生日的哟？就是来给我奔丧的。嗯，对对对对，赶紧把那个喜儿过寿过寿哈！哎，来哥，过来这边，来师傅坐。船长。请看，有才吧？这是厨师专门为你准备的。都说千年王八万年龟，祝您长命百岁。我怎么感觉像船长当王八？我爸是王八，那我是啥子啦？厨子那个小王八蛋跑到哪儿去了？撩了，判销的，躲起来了。来吧，师傅，咱先许个愿。哎，希望那次出海，大家都能顺顺利利、平平安安。来，师傅，生日快乐！来来来，生日快乐！来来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都快乐！来来，大家录个小视频吧。好啊，来哥，来师傅，喊出我们的口号：一条船，一条心，耶！好，我把视频发给大家。看见你们那个好，马上就发了，我也就可以安心的退休了。师傅，嗯，您就不怕我们这帮兄弟姐妹把船卖了分钱啊？哼，就你小子聪明。我在海上漂了大半辈子，也够了，该享下清福了。对了，爸，你就跟到我妈到处去耍，到处外头耍哈儿转一哈儿啊。把船交给我，绝对洒洒水没得问题了。干。博洋是我的儿子，但是论责任和能力，我还是觉得靳东适合当船长。你们要好好的配合他，靳东，我晓得你在想啥子，不要有心理负担，带着大家好好干，必须的，
我们肯定支持新船长工作，对吧？啊，对，啊，对，对。船长，博洋可是您儿子。他太冲动，不适合当船长。师傅，您别开玩笑了。要说能力和本事，我确实比博洋差太多了。这个事儿，还是得博洋来。何锦刀，老子不需要你的死神。李博洋，你搞啥子？靠！师傅，没事，博洋跟我闹着玩的。玩你妈！李博洋，何锦刀，不要，老子。李飞扬，赶快给我松开！咱们俩帮谁啊？李飞扬，这情况不好办。要是站错了队，那就惨了。别打了，还给我转！哎，转来！你们就闹嘛！我看你们闹的啥子事儿？小龙，你先去驾驶舱躲躲，我在这儿看看情况。好。哎，小龙，多吃点。哎，去，你冷静一点。那你俩，吃饭。哥，是你吗？有事吗？什么呀？什么味儿啊？都酸了都。你去看一下小龙，他是不是得了啥子病了？哦，好，稍等我一会儿。大龙，帮我按紧他。
夏龙，别动，你别动。是寄生虫，这些寄生虫有强大的繁殖能力，一旦进入人体，可以瞬间产生上万颗虫卵。它们不仅可以支配人的大脑，还会使基因突变。那怎么才能治好呢？这个可以改变基因，抑制寄生虫。但是我从来没有在人的身上试验过。你怎么会有这些东西？来这当传医之前，我是做生物研究的。还拍照？金远，吓死你！小龙都这样了，大龙，你是不是人呐？让开！放松，放开！大龙，吓死你！给我放开！大龙，放开呀！冷静点！快放开！你不要再服劳了。大龙，小金那个呀？你没事吧？小龙出来了！哎，师傅，你们先走，我拖住他，走，走啊，走！还是传财，金东，别杀了我弟弟！爸，快点，金东一个男人搞定。啊，金东小心！小东北，找最近的港口停船。嗯呐。Take us to the cargo hold. What is inside?There's the infectious victim to be separated. Come in. Hurry up. What are you looking at? Don't move.
东哥，你咋出来了呢？里面啥情况？别，别动，摆平了。京东，你没事吧？里头啥子情况？我没事，他们把小龙放出来了。啊，放了。Put the gun down。说啥呢？没看着我们有人质啊 ？You put it in first。不行。你是个鲁蛋。啊！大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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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龙！啊！I say it for the last time. Put the gun down. 厨子，厨子，把车放倒。왜 네 진이 그 무대? 이세, 이세 불로 세 불로. 네 진 무대. 오도래래요. 아이시로 사 이거. 으스루, 그뜸 뭐 했을까? 세도. 에이, 고쳐 뭐, 고쳐 뭐. 고쳐 뭐. 응.
娘！救命！小娘！小娘 ！Don't move！ 我，靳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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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靳东 ！Go back！ 靳东！这是哪儿啊？你他妈死这儿！人家把我们当诱饵，用来引海怪。莫看了，跑不脱了。我们还是去叫他不要来嘛。一定会来的。他对光很敏感。你看现在外面有多少火把对着我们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它是核废料所产生的变异怪物，每到春季就会找人的身体寄生它的虫卵。第一次出现是在三年前的里哈岛。三年前，我和男朋友去里哈岛拍摄结婚照，海怪突然出现，我男朋友为了救我。所以这几年我一直在调查他，我辞去医院的工作，来到船上当船医。我发现我们这次的航线就是去里哈岛的路上。本来我是想改变航线的，但是我已经有了充足的准备，我一定可以杀死他。所以这次厉害了，大侠。妈的！不要，老子！不要你冷静点，听明儿把话说完。是博洋说的没错。是我害了大家，那我真的不知道事情会这样子发展。可是博洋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他在里哈岛杀了多少人吗？你知道的不？博洋，我已经没有家了，我一定不会再让更多的人失去家人。所以我一定要杀了他。所以你就让我们陪到你去死。你他妈是疯了呗！博洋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现在就算杀了他，那也是无济于事啊。我是霍金的，你是不是看上他了？啊！莫要瞎说，我们一条船，一条心。可船没了。船在心里头，只要心里头有船，船就永远会存在。我是你儿子，你这次来贪腐他，我都不懂我到底拦不住他。责任感，在危难的时候永远站出来保护大家的责任感。我也有啊，我哪个就没有责任感了？你记不记得海盗上船的时候？谁是船长？我是。你们，小林被海盗抓的时候。是哪个第一个站出来？不要跟我说那么多。那现在小林那个办？或是我闯的，我去把小宁。都别吵了，我们应该一起想办法救小宁。还是买了一归一的路了。三爷说累死了，一步走多，连一头狗也没到，哪有做一点的？
God!没事，快走啊！
我马上就来，快走吧你们，哥们儿，喝大了，咋想这么丑啊？快走啊，小东北，快走吧，快点！小东北，文身，快走啊！我们赶紧离开这儿，找地方躲起来，快点，快点！快走，快走！ Please take me with you. I know a safe place we can go. 大家小心！小心！这啥地方啊？小心！等天亮再出去吧，现在太危险了。Cannibal Beetle.
once the cannibal beetle enters human body, he will move in to bite to death. I want to go to the toilet. It is the sea monster. Thank you for saving me. We have a light boat near seaside. 要走你们走吧。灵儿，灵儿，你听我说，你现在一个人去，根本就杀不了他。那我就跟他一起死。灵儿。你一个人去就是白白送死，你觉得你这么做对得起牺牲的人吗？他们都是因为我死的，因为我。Thank you.
霍金东，我爸说的对，那个帽子确实是我的。下次你要是再敢打晕我，我一定不会轻饶你的。别忘了我们的口号是一条船，一条心。 I know I can never accept your forgiveness after killing the sea monster. I offer up my life as penance. 看来，你们是想和我一起去赴死吧？我们还有机会。这些年，我和许多生物学家在研究变异生物，他们是因为核废料所导致的。为了打败他们，大家付出了很多的心血。终于，我们研制出的药物可以攻克那些基因变异的生物。只要把药物注入到他们的体内，就可以让他们恢复正常。 哎呦，我来，给我拉出来呀！本来是在我身上的，但是上岸的时候被我弄丢了。老那么紧张？是海怪。这样，我们先别急，我们大家分头行动。你们去找药，我去引开海怪。我跟你一起去。 I'm familiar with this. Let me go together. 走。这样，，你带小宁去找药。嗯。啊，走。注意安全。走。We need to move quickly. 金东，快！ The bigger the fire, the faster the sea monster will come. 他来了，我们快走。 这个药可以改变基因，抑制寄生虫，但是我从来没有在人的身体上实验过。八右背后。啊！这，教练，快点！
过。小龙，我们快去帮他们，看着。
对不起，大家，是我连累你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做我早就应该做的事。受伤，跟我一起死。雨瑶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不为了 surprise， 你看一下你们那些人那张脸，哪儿是来给我过生日的哟？就是来给我奔丧的。一摇三，一摇四，耶！海上漂了大半辈子，总算能享下清福了。家了，我一定不会再让更多的人失去家人，所以我一定要杀了他。
如果你手里的垃圾就是摧毁世界的武器，你还会随意丢弃吗？天宝们，人家夸你媳妇儿漂亮呢。那还用说，我媳妇儿最漂亮。我们常常认为保护环境就是保护地球，其实我们是在保护自己。当大自然被我们破坏的那一刻起，我们的幸福也就此烟消云散。惊讶，多为时空之门开启，应付重获牺牲代价，看红色战袍追随他，金色罗盘撞击在纽约大厦，黎明是消亡的书房，命悬一线或一决高下，回不去的家，身份太过尴尬，被卷入谁的布局，计划有偏差，引火的斧头背负少年家，蚂蚁成了作家，比尘埃更小也能披肩高塔，不知名英雄人物仍难被击垮，量子虚空一刹千变万化，再等一句回答，少年长成只需一刹，清淡薄只剩做筹码，热血与泪露的潇洒，势必将邪恶尽抹杀，单枪匹马独闯这宇宙浩大，就定一死抵死成长，渺小的力量一触即发，隐藏于远方，原是外衣之下，那是如世外桃源，梦中瓦坎达，面对机遇这用刀锋回答，破开屏障接纳，战斗不惧怕，为了守护国家，黑衣交尖的声音，任血雨挥洒，是与生俱来的责任重大，无需多余的话，身心随心变化，东西拉误差，隐忍与果断，存在被默默无闻，却足够成伟大，才能明知微笑。星辰坠落下，荒原深处鲜花，穿破黑暗的绝境，正义